大家好，我是吴秋风，我今天要为大家带来《The Long Dark》漫漫长夜。今天呢，先装子弹啊！哎咻哎咻，哇，一发一发装哎！今天呢，我们要做什么？今天我们要继续深入这一条滨海公路内陆。哇，一出来就有一只狼迎接我们。感觉很好，那个感觉什么？感觉很好，我是不是生病了？那个深入内陆，我记得。等一下，那里是熊哎！我记得我是从这边走过来，所以这一条公路还没到底嘛。那里是人，好，我们继续往里面走。那个。今天就继续往前走，看会看到什么东西，好不好？那如果没看到什么东西，就再走回来。这讲了好像跟没讲一样哦。有啦，一定会有东西啊！这张地图，人造建筑物特别多欸，有没有？都到处都有建筑物。我先观察一下这里，这里有什么东西吗？那里有啊！我有没有看错？看错了，不见了！居然不见了！那一座岛会不会有东西？那个是岛吧？总之，我先沿着，应该要沿着公路走，对不对？这个海。海就在这张地图的中间，感觉就在中间啦。然后我就绕着这里湖边走。那我这一次先探索了，我也不知道左边还右边，应该是面对海的左边。前面有一些那个可以摘采的树枝。哎呦，回去采一下，回去采一下，采树枝，采树枝。等一下这边这座岛可不可以上去啊？等一下过去看看好了，会不会走一走就掉下去了？走一走就掉下去，很恐怖欸。好了，先采一点树枝，采，走过去看看。现在不能跑欸，不能奔跑，超过40公斤了。会不会一走出去？等一下，我听到什么声音？我刚才听到好像什么娇喘声，薄冰，哦，不能过去啦，吓到我了！等一下我摔下去，这个系列就结束了。不要冲动，不要冲动，做人不要太冲动啊！这里有一只车子欸。看一下，先翻后车厢，上锁，撬开你。喂，有什么？止痛药、毛巾？不是毛巾，围巾。后车厢呢？空的。看一下前座有没有？前座，古麦棒，还有吗？没了。这里就这样啊。再还可以再往前，通行者的叹息，发现新地点欸，这个名称有点屌欸，听起来好有诗意哦，通行者的叹息，什么东西啦？可以跟我解释一下吗？你要叹息什么？等一下，离开滨海公路欸。不要啊！我没有要离开，我没有要离开，我还没有探索完，好不好？我有点渴。我今不是今天，我那个这张地图才逛一点点而已，把咖啡也喝下去了，没有探索完，还有很多要我探索。我觉得我这张地图大概探索1/3左右吧。应该连1/2都不到，1/3左右。天气好像变冷了，所以不要走，
不要这么早离开。我身上到底背多少公斤啊？41公斤。把一些东西吃掉一点，看会不会轻一点。感觉重重的。这个3公斤欸，这个衣服有3公斤，行动拆解。我们竟然在那个什么风在这边吹，在室外拆解衣服，麻木哇，已经麻木了，已经麻木了，38公斤，可以跑了，可以跑了，这样才对嘛，让我稍微跑一下啊，这里能不能走上去啊？都不行，我们想走上去看看的、欸，这里感觉可以哦，没有石头。走得上去，走得上去、欸，哎，哎，哎，走上来会不会有东西？哇、哦，这里是缓坡、欸，哎，走上来也没看到什么特别的东西。我没事走上来干什么了？感觉这边应该要有东西啊，你们不觉得吗？设计出这个平台。就是为了放东西吧，一个狩猎小屋也好啊，还是这里这张地图？哎，对哦，这一张地图好像没有什么狩猎的哨站之类的东西哎。哦，好啦，不要逛了啦，我们走下去了啦，慢慢走下去。我这样走的时候，这个雪还会蠕动哎，你有没有看到？刚刚在那边哔哔哔哔哔。我刚才就在那边绕了一圈，绕下来了。今天起大雾哎、欸，等一下会不会雾越来越浓，我就看不见前面的前方在做什么了，然后迷失方向。忽然有一只狼扑倒我，哎、欸，狼不可怕。忽然有一只熊扑倒我，然后我就死了。会不会这样？哎、欸，等一下，我走过我的房子了啦。等一下，会不会有熊啊？我刚才在远方看到一头熊，他不会走到这附近了吧？应该没有吧？哎、欸，哎、欸，没有吼，没有熊，我要先回家咯。那只熊没有走到这里，可能是这边有一只狼，他怕了，所以不走来这里。我们今天要回家了。把这些皮都拿回去、欸。等一下，我竟然连报纸都放下来、欸，报纸一份放下来。好了，都拿回去，都拿回去。所以那个我家的左半边，那个面海的左半边已经通通探索完了，现在剩右半边了。啊啊啊！没事没事没事，我们今天就快点回家。然后继续的探索右半边，把这个地图大概看一遍，因为我也不会搜索的特别仔细嘛。哎，等一下，等一下，等一下，我差点忘记了，那个有一些观众有提醒我，好心的乌帕提醒我，他们说房子二楼我睡的隔壁有一罐油没有拿。是这一间吗？还是那一间？不知道，反正他们就说这里有油没有拿，叫我要拿，他也没有叫我一定要拿啦。他们说虽然你也不差，干嘛这样？有油就要拿一下啊，而且还要烧。他们说这里就这一罐，哎、欸，等一下我不小心放进去了，就是这一罐。他们说这一罐没拿，哇，0.3哎、欸。0.3公升为什么不拿？没有不拿的道理啊！我要趁现在，既然拿了就把它加进去。那个边烧边加，会不会烫伤啊？行动，加油！我觉得这样加油很容易烧伤自己的手哎、欸。呜、哦哦哦哦，女主角竟然没事哎、欸，若无其事的就把油灯加好了，完全无视于它正在燃烧。酷哦 ，very good，、好了，回去哦，把灯收起来，然后把
把我的枪拿好。我现在随时都在乱开枪，随时都在打。应该所到之处没有活的狼的吧？本来这边应该有很多狼的嘛，对不对？可是都被我打死了，打我打我打，我打死了很多吧？少说有十头吧？有没有我不知道啦，回去看一下数一下皮，应该就知道了。我记得家里好像有六张皮吧，我身上有几张？三张，所以我杀死了九头狼了、欸，九匹狼，比七匹狼更多了三匹，两匹，还蛮厉害的感觉、欸，九匹狼。好了，我要回去了，在那边赞叹什么了？又不是全部都是我打死的，有些是咬到我的肉被毒死的，这个是有差别的。我被狼也咬了快十次了吧？我来到这张地图，到底被狼咬几次？六次还七次了、欸，几乎每一头狼都有咬到我、欸。昨天有两头没有，前几天好像有一头没有。对，几乎都有咬到我、欸，有些狼还跟我咬了两三次、欸，哎，没有啦，有些狼是咬两次，没有到三次的，两次早就把它插死了。同一只狼不可能咬我三次嘛，那个通最多的是咬两次，很多狼是咬我一次，然后跑掉，然后就毒发身亡死在路边，然后有其他狼是。我在跟我搏斗的途中，我直接把他插死，这些都有。还有什么？还有直接被我打死的、啊，还没有靠近我就被我打死了。哇、哦，这雾气越来越大了。现在不能跑，没有办法奔跑。我要不要喝点水？看一下我的状态，口渴，饿了，饿了吧？把这个能量棒，能量棒很好吃，不要。还是把它吃掉好了啦，能量棒真的很棒哎、欸！你看，同样是 0.1 公斤，一个300，一个500、欸，哎，差别很大哎、欸。全部都吃掉，减轻重这个吃会剩下一点点不吃了，会剩下这么一咪咪小屑屑，小屑屑它不肯吃，有没有？要留到下一次吃。所以包装纸没有重量，这个游戏的包装纸啊，那个铁罐啊，几乎都没有重量，吃到都可以全部吃完，连袋子都会吃进去，所以没有重量，也会饱。你看我吃完也没有丢任何垃圾出来嘛，对不对？多环保，通通都吃进去，已经解谜了，为什么没有重量？为什么包装纸没有重量？不是没有重量，是因为连包装纸都吃进去了，可消化。哦、吃的越来越多，越来越省、嗯。啊，还是不能跑，好想跑哦！我好想跑哦！差几公斤？我现在几公斤？差两公斤，太可惜了，不能跑。等一下，那栋是什么？怎么忽然有一栋房子？这栋我有去看过吗？这栋我有看过吗？好像没有哎、欸。上去翻一下啊！哎咻哎咻，我这样上得去吗？等一下我听到鹿的声音。啊，鹿而已，不要管它了啦。我是很想杀鹿啦。那个我家好像就在那下面，这一栋房子还蛮近的、欸，居然没有发现。他躲在他这一栋这户人家不跟大家住在乡镇里面，自己隐居在山上、欸，哎，好有趣哦！看一下，哎、欸，进水药片。我要点个灯，点灯，
一直点到沙发，我想说为什么点灯会出现那个画面？火柴，还有什么？抽屉里有报纸，没了。我们现在要去，哇，这里也有报纸。我们要去厨房，这个柜，这个哦，我一直觉得为什么这个那个楼梯下面不能开啊？我已经抱怨好多次了，不要再念了，抱怨很多次，每看到一次就抱怨一次。花草茶，这瓦斯炉也没有瓦斯嘛，都不能用，都要自己点火。咻，没有东西，这个有吗？哎，消毒药水，哎，哇哦，这么赞哦！哇，又一罐。OK，两罐呢，哎呦，还蛮多的，哎，好神奇哦！他是不是知道我的消毒药水快要用完了？我看一下我的消毒药水，我的消毒药水0.1公升，用一次是多少公升呢？其实我自己也不知道，我用了几次，用一次好像就是0.1耶。我好像用了4次，被狼咬了，用了4次，所以有狗食。这户人家为什么这么多医疗用品呢？他比较怕，不是，就是这户人家比较容易受伤。小孩子爱乱乱撞，爱到处乱跑，在外面玩耍，所以他就住得比较远离那个城镇一点。那小朋友就喜欢在那个乡间野田野里、山上跑来跑去，那这样子这种小孩就容易受伤，所以家里就准备很多药品。哦，看一下他的小孩长怎么样？哎，这是两人照还是三个人呢？我实在看不太出来，那个打码都打得好重。即便近距离观赏都看不出来。好了，我们继续看的了。我要观赏他们那一户人家干什么？反正人也不在这。鞋子，这一双普通的鞋子，哇，他们有吃饼干呢，就把饼干放在这。还有东西吗？没有，空的。也没有，还是没有，好，很好。我也不知道说什么，没有就没有了嘛。普通羊毛帽，还有吗？哇，你们连衣服都带走，带得这么干净哦。棉质长袖内裤，这里有一罐水，旁边还有没有东西？没有了，这个柜子也没有。这里的床都蛮大的，他们都喜欢睡双人床，把马桶水也拿走，全部拿去。又有2公升了，难怪我的水越背越重。这个是空的。哎，有绷带。哇，这户人家果然小孩子爱乱乱走。哎，走不动了，背太重了，48公斤呢，光水就7公斤。对不起啊，水实在太重了。太夸张了啦！我要减轻一下我的重量。要怎么减轻？那个拆一些东西好了，把这个拆成布，重量就会减轻了嘛，对不对？这个好，雪绒夹克，拆掉，行动，拆解。我拆掉一些东西，让我身上轻一点。还要再拆，还要再拆。0.5公斤，拆衣服比较重，0.25，这个拆掉好了。行动，这一条竟然要0.25公斤呢，围巾这么重哦，就是250克，这样听起来也好像还好，可是这样加一加就很重。我按到修补了哦。我是要拆围巾，我没事修干嘛？
好好好，不修不修，这个行动也拆掉，拆成布应该就会轻很多吧？布比较轻，我看一下布，布一个0.1公斤而已，所以有变轻，轻了，目前轻1公斤。鞋子也很重，把这一双鞋子拆掉好了。行动，哦，这个要拆1小时30分钟哎。好了，拆拆拆拆拆。其实1小时30分钟，我应该走得回家里哦。我应该不用在这边拆来拆去，对不对？我直接走回家会不会比较快？走回家，走啊！我走，我走。我手上拿着火把干什么？我不晓得欸。我为什么手上要拿着火把？走回家了。这里有什么东西吗？没有。继续拿着，我刚才看到鸟的影子，可是我抬头，完全被雾气笼罩，什么都看不见。好啦，这个我应该要点燃我的火把。然后有狼的，那个有观众一直提醒我说，如果你看到狼，你可以先点火把，然后把火把丢在地上，然后再拿枪打那个狼扑过来的狼，这样子比较不会被扑，因为底下有火把的时候，狼不会靠近。哦，可是我觉得这时候这样打比较刺激啊。我是在追求什么？比较刺激，比较刺激，所以比较容易死啊！我应该要听你们的。好了，我回到家了。这个呜呜是什么声音？我只听到呜呜，鸟叫声。滨海小镇，我先去那个工作地点好了。有，这里的狼应该都被我打死了吧？应该没有狼吧？不会从外县市又来了吧？那个看到这里的狼都被打死了，没有人占地盘，所以其他狼就跑来占地盘，会不会这样？还是狼又重生了，2、3天又重生一次，这样真的很会生哦，生太快咯。我先东西先放好。我看一下，我已经杀了几只了？1、2、3、4，这是几只？5、6、7、8，8只哦。有这么多吗？9、10、11，我杀这么多吗？你不要太夸张哦。鹿4只，兔子1个。兔子竟然才1个，太可惜了。兔子只有1个，喝点水。不是放下，我放习惯了。刚刚那些狼皮、那个什么兔皮都在放，肠子啊，肠子很多啦，来放肠子。我的肠子一口就有6条，全部放下，再放，放，放。哇，好多哦！这里也可以跟那个家里面的皮革媲美嘞！哇，好多哦，真的好多哦！80%，甘露皮1个，好了。一个的话。一个不能修啊，可以修啦，可是我的入库库13%，修2次加60%，73%，还不如去修鞋子。我看一下我的鞋子，你看要2个，4个内脏，12个小时。长裤需要三个就90%，修修修修修修修，干化内脏1条，干化内脏2条，还有什么？干化内脏3条，4条，
还有几条干的，马上就有了五条，还有没有？六条，哎，这里还有干的七条，哎，好多都干了，内脏都干了，哎，这样我可以做一下捕兽圈，捕一下小兔兔了，哎，哇哇，七条，哎，那个。这里有没有什么东西可以拆？我需要拆一些东西，我才可以。纸箱没有用，我要木箱，我才可以做那个再生木材，才可以来做捕兽圈。金属置物架不是，好好好，这里都没有。我们先回去，先回到，不用先回去，不用到家中。我不想拆我的家，我拆其他的，拆这一间好了。这一间里面应该会有很多木头类的东西吧？诶，我现在每一次出来都紧张了一下，听到不明声响都有点紧张。我把这个椅子拆掉好了，枕头、椅子、枕头拆解是拆成布料。那还有什么柜架子？哦，八个哎，好好好，就拆这个好了。这个要2小时，消耗400卡路里。我拆，我2小时就这样过了欸。我真的是这个精神时光屋，一下就觉得哎，时间怎么不见了？2小时哎，我这样在外面走。怎么一出来就这是什么 BGM 呢？在城镇里的 BGM 不能欢乐一点吗？等一下，那一只死的吧？哦，不是，那根本不是狼，那只是石头缝而已。我好像常常都误认错，哎，很长哎。我现在来做工作。捕兽圈制造，我可以做，我一口气做3个捕兽圈，好不好？一个，2个，做满2个捕兽圈，3个捕兽圈。哇，明天我就去找有兔子的地方，把这些捕兽圈全部都放上去，然后就尽情的捕杀。捕杀小兔兔，哇，31%了，有够快！这样我的兔皮手套应该做得回来。尽情的猎捕，哦，猎捕，超爽！哎，我身上有没有干鹿皮啊？还是我把我那个靴，那个鹿皮靴，我记得我有拆掉鹿皮靴，好像有一个干鹿皮吧？这样我就有2个干鹿皮。2个干鹿皮应该就可以修我的鞋鞋咯。哦，我的鞋子要回来了，好感动哦，好像不错哎，这里有点暗了，到晚上的时候就变得好暗。我来先放下我的东西好了，东西有点多，这里面真的有一个干鹿皮耶。所以我现在就有2个干鹿皮，哎，可以做了哎，鹿皮靴可以做了，鹿皮靴要回来了。为什么我身上还这么多东西啊？进水药片放进去，这个全部都放进去，取消取消，这放一罐进去，一罐快要用完了，这个可以带在身上，还有什么？哦，这个皮革哦，这些东西很重，想不到东西还是很重哎。我装备有这么重，为什么这么重？还是想不透哦。可能是这些加起来也不到1公斤。难。哎呦，
这个吧，应该是这个关系啦。水带了这么多，放一点水在冰箱里好了，太多了。转移4公斤。哦，28了，28了，哦，差不多了，这样才对嘛。好了，可以休息了，可以休息了。那个累了，累了。床，点到我的床，哦，点不到了啊。点一下，哦，偏了。先睡个3小时好了，睡完3小时之后再吃吃喝喝，再睡久一点。今天采保守战法。哦，果然要吃吃喝喝，实用。喂，哦，我已经饿到这样子了，故吃吃吃吃吃吃吃。哎，错了，喝水。我今天怎么这么饿啊？冰箱里还有没有东西可以吃？哎，我这好几天没有吃那些生。那个野生动物的肉，快要坐吃山空了欸！快看一下，看一下，冰箱里还有什么个东西可以吃？还有很多东西可以吃啊！番茄汤拿来吃好了，番茄汤、猪肉罐头，哎呦，拿出开罐器，开，猪肉罐头食用，打开。要吃狗食吗？我们已经很久不吃狗食了、很久不吃，偶尔吃一下好不好？味道难闻，总比饥饿来得好吧？我们好久没有吃狗食了，久久品尝一次，吃饱了，继续睡吧。我们想不到又饱了。其实还可以吃很久嘛，这一次直接睡到天亮，睡饱饱来爽。你生存了70天了，70天了，我的天哪！谢谢大家的收看，我们下集再会，下集就去补兔兔，拜拜。